在这个里面包括一些经皮啊，那么有就是没有糖尿病的女性，她以及还有使用这个 MH 就是激素治疗的女性，她们在减少腹部肥胖、胰岛素抵抗、新发糖尿病这个方面进行了一个研究和比较。那么这个呢是这是一个我们是一个研究，是一个观察性的一个是一个结果呢，并且呢是也是。这个是他这因为这个是健这是不只是年轻的这些健康女性，还有一些这个糖尿病病人也等等的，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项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规模，那么也是非常有意思的一些数据。那么可以看到呢，他这第一项这个是通过这个证明发现了这一些激素，这些对于代谢的影响是什么。那么这个里面可以看到呢，我就是使用这些第一个证据呢，就是和这个胰岛素分泌方面有更好的反应。它就是我们在这个实验当中可以看到不同的图形显示出来，确实可以看到它的这个结合的雌激素基本上是没有改变这个随机的这个低血糖水平。那这里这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一个例子，也是我们在近期的历史上一个临床试验所表示的所得出的一个结果。那么这是另外一个比较的研究，那么这是约翰·史蒂文森他在这是我的好朋友他做的一个研究。那么他的这个研究呢是测量可抑性以及雌激素的这个给药的途径，这也是用给雌激素治疗绝经妇女的一个实验的例子。可以看到我们使用了雌二醇的脱皮给药，但是口服雌二醇对胰岛素敏感性没有什么变化，也就是在胰岛素敏感性方面也显示出肝功能的能力，这个是了解很大的一部分这个 MH 对葡萄糖和胰岛素代谢影响的一个关键。那么这个也是有相关的。那么我们这个对于雌激素和孕激素的作用是又了解多少呢？那我们这个方面的知识到底是有多少？其实这个故事长故事短说的话呢，那么我们知道就是我们是有这个雌激素受体，并且是主要的是调节剂，在中枢神经系统和周围的神经系统当中，尤其是下丘脑当中，雌激素受体呢 alpha 它参与到抑制食物摄入行为和刺激身体的行动，它管理着支出，这些调节身体的脂肪分布，这些是非常重要的。那么这个是对于这个身体的整个的形状是有直接的影响的。那么这个实际上这里面有很多很多东西需要研究的。那么这个是这也是已经发表的一份的研究，那可以显示呢这是雌激素的它的一个作用。那么具体的这细节的这些东西我就不讲了。那么总体上来讲，那么可以看到它的整个就是对于这个 alpha 还有 beta， 那么他们就是这个方面的对于预防二型糖尿病的也是非常非常的重要的。那么它是有利于胰腺 alpha beta 细胞的存活和功能。那么我们现在呢还有我们有的这些数据呢，那么还有另外一个非常近期的一个文章，那么也是最近先发布的一个文章，它不可以显示的呢就是对女性的就是二型糖尿病激素似乎对于很多的受体很多的神经有保护作用，就具有胰岛素的这个增敏性的特性。那么我们可以看到在我们调查的胰岛素介质，在这个也是非常重要的一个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研究。那么在这些女性呢，她们也是患有二型糖尿病的。那么但是呢我们知道就是我们在研究当中既有二型糖尿病的这个病人，也有一些是没有糖尿病的病人。像我们的对，我们可以看到那么在其中胰岛素的抵抗实际上是降低了，这个显示研究这么降低了 36%， 空腹葡萄糖也随着激素替代疗法而降低。那么这个呢我们是主要是通过中断更年期激素治疗，是这个是可逆的，换句话说这也是一个规律。我们对葡萄糖和胰岛素代谢进行了一个安排，比如说是二型糖尿病，那么这个呢是与
我们的这个激素治疗是有相关的，并且有着明显的改善。那但是呢，还有很多不同的一些东西。那么大家都知道，有很多很多的我们有很多的一些不同的这些激素。那么这些呢，就是实际上是因为这些不同的这个化合物，那么他们对身体呢带来的不同的一些影响。那么它我们知道他们呢也有，比如说是像这个，他们取决于你所看到的细胞模型。那么像这个像孕激素受体互相作用啊等等，他们的不同的一些方式。所以呢，这个也是影响到我们的这个代谢的。那我们也知道，就是这个很长的故事，我们就短说吧。比如说是这个，他们独特的这个分子形状在细胞当中是有不同的一个生物活动的。那么在这条复杂的线当中呢，我们可以看到孕激素受体结合之后的效果。那么这是一个非常非常复杂的一些信息。那么我们也知道，就是那个透皮内似乎对胰岛素抵抗或者胰岛素分泌有一定的影响， MPA 似乎是对葡萄糖和胰岛素代谢会产生更多的不利的一些影响，正如我们从预测试验的这个旧的数据当中看到的那样。但是呢，使用孕酮有更好的一个概念，比如说是地绝孕酮啊，它是这些孕激素或者天然孕酮本身的这个一些高点。那这儿给大家看一些，也是约翰史蒂文森他在2000年进行了一项比较广泛的比较，不同的进行激素治疗的一些女性对胰岛素和葡萄糖代谢的影响。可以看到他们在绝经之后两年的时间的随访当中，空腹血糖的这个基线是比较相平的，血糖没有大的变化，证明胰岛素水平要这个那要小得多。那么这个是与接受治疗的女性相比，这些他们在外围水平使用胰岛素的效率更加高。那么他这个小组的研究，那么就是即使说在低剂量的这个雌尔醇和黄体醇的这个灌输给药当中，空腹胰岛素水平呢也是非常稳定的，是趋于下降的。就是说这也是再一次证实了这样的一个事实，就是说即使是使用孕酮更加相似的方法，这个孕激素也则不会产生不利的影响。所以这个剂量来讲是非常重要。那么在这个得出结论之前呢，葡萄糖和胰岛素代谢我们要了解什么类型的给药途径组合等等，这个非常重要的。所以更年期对葡萄糖胰岛素代谢有这个恶化的影响，这是绝对清楚的。那么治疗对葡萄糖和胰岛素代谢没有不利的影响，在荟萃分析当中似乎可以防止体内脂肪沉积和二型糖尿病的风险。那总体而言，健康的普通人当中不应该考虑使用大多数的药物，而且会增加葡萄糖或胰岛素代谢的风险。那但是呢，像根据这个像我们给出的这个剂量还有给药途径、葡萄糖、胰岛素代谢的影响各个方面的也是存在着一些差异。孕酮的类型也是一个关键方面，因为雄性激素、孕激素对葡萄糖和胰岛素也有着不利的影响，而黄体酮和这个地区孕酮似乎是中性的，或者是实际上 是有益的。那么这个是我们得出的一些结论，我的发言就到此结束。看，希望大家一会儿有问题，我会很乐意回答大家的问题。好，谢谢 Thomas， 讲得非常好。我们先把这个所有的发言都讲完之后，我们再一起来接受提问吧。所以现在我请我们的第二位发言的嘉宾是 Panagiotis Anagostis 博士来为大家进行发言。那么他为大家介绍的是绝经期激素治疗的效果对脂质代谢的影响。好，稍等一下，我先把我的屏幕分享出来。好的，那各位同事，首先呢也非常感谢主办方主办委员会邀请我来给大家进行一个分享。那么大概10分钟到12分钟的时间，我会大家介绍一下关于绝经期激素治疗在这个脂质代谢方面的一些影响。那我没有这个利益冲突需要进行披露。那我的发言过程当中分成三个部分，第一个部分是在线更年期过渡期间的代谢变化。那么第二个环节呢是讲这个绝经期激素治疗也就 MHT 对血脂的影响。
那么最后呢，会介绍一下绝经期妇女患有血脂异常的一些治疗的方法。那首先看一下第一部分，是在前更年期过渡期间的代谢变化。那么这个呢，涉及到好几个方面，包括总胆固醇的上升。那么这个呢，主要是你的体脂的一些变化。那么这也是同时也带来了就是低密度脂蛋白胆固醇的上升，以及这个甘油三酯的上升。那与此同时呢，还有一个高密度脂蛋白胆固醇的下降，主要是高密度脂蛋白二这个胆固醇的下降，还有一些其他的一些血脂异常也同时发生在更年期的过渡时间，包括在脂蛋白B 的上升，以及这个在脂蛋白 B 在脂蛋白 A 对 I 的比率的上升。那有一个比较低，比较这个，就是有一个不是很大的一个比率的上升，但是会有一个低级到中级程度的上升。那与此同时，低密度脂蛋白胆固醇对在脂蛋白 B 的比例也会上升。那么我们刚才也讲过呢，就是在更年期期间过渡期间呢，还会有一些其他的一些影响，比如说是腹部脂肪的聚集呀、那么也会有其他的，比如说像脑血管方面的一些风险，包括这个胰岛素抵抗上升，患二型糖尿病的上升，与此同时呢，也会出现这个血压上升的情况。但是呢，那么这些更年期的出现的这种血脂症状，以及患于脑血管方面的一些风险呢，真的是的的确确是有增加的。那么尤其是在这个绝经期前，与脑血管风险的增加是有一个相关的关系。那么相关关系是达到 1.5 到2倍，那么会出现就是脑血管破裂，或者是脑血栓的形成等等。那么这些都是会形成这个脑部的这个脑血管的风险。那么关于第二个题目，我们主要讲的是关于绝经期激素治疗对血脂的影响。那么这里面是包括总胆固醇的下降、低密度脂蛋白胆固醇的上升，以及高密度脂蛋白胆固醇这它的这个上升。那么这里面呢，是包括在剂量依赖性的一个效应。那么我们必须说的是，那么这个剂量的这个依赖呢，的的确确是影响其中的一个影响的因素，会有这样的一个效应。同时呢，在我们的在这个可以看到这个下这个基线总胆固醇呢，还有这个低密度胆固醇较高的患者当中更为明显。我们使用的是马激素，那么以及这个马激素狗舌，还有这个十七贝塔雌尔醇进行的治疗。那么在这里呢，可以看到系统式治疗，首先进行激素治疗。激素治疗呢，这个地方上面的这个是使用这个十七贝塔雌二醇的治疗。上面是使用的共轭马激素的治疗，下面是使用十二贝塔二雌二醇的治疗。那么它这个剂量呢，这个黄色也标出来的，可以看到，那么对于这个剂量的这个依赖性，这个效果可以从这个数字当中可以体现出来。那这里可以看到，同样是雌激素呢，我们第上面的是经皮激素雌性激素的治疗，那么它的剂量，那么下面对应的是这个树酸雌二醇的这个治疗。你可以看到，那么这二者之间的这个剂量的一个变化，你可以看到这个剂量这个有下降的一个趋势。那么有这个剂量有变化的一个趋势，尤其是在这个经皮雌性激素的治疗这个方面。那么这个是 0.05 毫克，一天 0.05 毫克，而这个戊酸雌二醇呢，是使用的是 2.0 毫克。那么可以看到这个，这是另外一个荟萃分析，关于是雌激素替代疗法和替勃龙对绝经后妇女这个脂蛋白A 浓度的一个影响，一个系统回顾和荟萃分析。可以看到这个可以看到他们的这个剂量的影响。那么根据这个是最近的一个分析，那么
这个是2017年的一份研究的报告，那么这里面的是显示出了这个变化对我们的对带来的好处呢，大家要记得现在呢是在可以看到这个雌激素，这个是雌激素它的减少，它的剂量的减少，这些呢是在口服的情况之下它的剂量会更高一些，相对于这个经皮的话呢，那么系统性治疗当中使用雌激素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甘油三酯，它这个口服激素的时候呢会上升，那么经皮的时候呢或者有稍微下降或者保持一样的，那么血浆方面呢会有所下降，那么在三酯蛋白方面呢是平行的，是没有明显的这个差异，而在三酯蛋白 A 当中呢会有上升，这个也是我们最聚焦关注的一个上升的点，那么在我们的研究当中就为什么会有上升。那么关于这个雌激素当中呢，总的来讲的话会有作为孕激素是怎么样的，孕激素来讲的话呢对雌激素诱导的总胆固醇和低密度胆固醇的影响是不大的，那但是微量化的这种孕酮和不良的孕酮呢对于脂质的中性有中性的或者是有益的一个作用。那么关于醋酸核酮和醋酸核氧酸酮呢，这个高密度胆固醇会下降，那么总的这个甘油三酯也会下降，那么甲型孕酮的话对脂质的影响不大，子宫内缺诺孕酮的话对脂质也没什么影响。那么这里可以看到使用替勃龙的时候呢这些表现也是非常明显的，总的胆固醇会下降，总甘油三酯会下降，那么血浆会下降，以及高密度这个脂蛋白胆固醇也会下降。那么可以看到这个地方呢，这个是脂蛋白它的下降，高密度胆固醇是一个-22，但是呢可以看到它的脂蛋白这个地方它是有一个 25.3% 的一个下降，这是按照每天5毫克的一个剂量，那么假如一天 2.5 的剂量的话呢会有 17% 的下降。那关于这个公共雌激素和巴索西芬的治疗，那么它的结果也是总的胆固醇会下降，可以看到那低密度脂蛋白胆固醇也会下降，那么高密度胆固醇会上升，以及甘油三酯会上升。那关于阴道雌激素的话呢，这里有几种情况，那可以看到有含雌二醇的片剂，有环有胶囊，以及雌三醇药膏，以及双剂凝剂和有软剂等等的。那么可以看到总的胆固醇呢会下降，低密度胆固醇也会有所下降，血浆也会下降，但是呢在高密度胆固醇以及甘油三酯方面是平行的没变化。我这儿呢还有一个呢就是关于奥斯普米芬的，这是一个选择性雌激素受体的一个调节剂，那么使用它的时候呢也会可以看到总的胆固醇和低密度胆固醇的下降，低密度脂蛋白胆固醇的下降，那么而在这个高密度脂蛋白胆固醇有所上升，在甘油三酯方面是平行的。那阴道脱氢表循酮呢这也是可以看到它的结果呢是胆固醇总体下降，高密度脂蛋白胆固醇下降，以及低密度胆固醇和甘油三酯是保持没什么变化的一种状态，那么这个是使用，这是它的总体的效果。那关于这个睾酮呢，这个是用于诊断未性欲功能障碍或者是性功能障碍，就是 HSDD 的绝经后的妇女所使用的，也可以使用这个口服睾酮，对血脂是有负面影响的，并且我们也不推荐使用，那么对于非口服的经皮注射或者阴道的话对血脂是没影响的。那抗抑药有一个抗抑药还有加巴喷丁的，这是好几种药呢，第一个是伏羲汀呢是它的像伏羲汀的时候或者是一个西泰普兰呢，这二者都可以看到在总的胆固醇或者稍有下降或者平行，对于这个低密度脂蛋白胆固醇是平行，但是对于高密度脂蛋白胆有上升。对于舍曲林呢，帕罗西丁啊，还有温华拉辛杜洛西丁还有加巴巴丁等等的，那么这儿都列出来。那么下面如何去进行治疗的，那第一步的话就是要估计致命性的你的脑血管的失眠的风险会是什么，那么第二步的话你要就是基于系统冠状动脉风险评估的一个系统风险来设定你的低密度
脂蛋白胆固醇的目标是多少，制定一个目标。然后在这个地方呢，我们有一个血脂异常筛查，可以把这些风险分成不同的一些类型，那么可以分成为有高风险的，非常高风险，有高风险，有中等风险，以及低风险几种不同的一些情况。那么当然的不同情况之下，他们可以有不同的一些因子可以显示出他们的风险情况，比如说是有记录的 SCVD 啊，或者是像这个，比如说像是有器官损伤的这个 DM 等等，或者是呢有的是严重肾脏疾病的，或者是带有 SCVD 家族性高胆固醇血症的这样的，还有或者是有一些这个明显升高的单一风险因素升高的等等。那么比如说是超过它得分是超过5%等于5%。另外还有一点就是关于非常年轻的这些病人呢，也要特别小心。那么假如他的得分是大于1%小于5%的时候呢，你要看看他的积分，他看看他是不是属于这种异常比较风险比较高的一个类别，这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因为按照这样的一个分类的话呢，我们设定的不同的目标针对不同的人，把他们归入不同的类别，那么这个比如说是像就是多少到多少是属于非常高风险，然后高风险还有中等风险和低风险都是按来这个打分来的。那么这个就有一点是非常注意的，就是还要进行进一步的评估，比如说是属于非高密度脂蛋白胆固醇的这个呢目标的话呢，要设的目标可以设到就是30毫克，还有血脂啊，还有这个甘油酸酯等等的都要看一下。那在这个治疗的方面也要看一下呢他的这个血脂的一些情况，看看他总的胆固醇的高密度低密度胆固醇呢，还有血脂等等，计算一下他10年的风险是多少。这里可以看到呢，这个是他的这个未来的脑血管风险非常高的，那么像这种情况呢，我们就尽量避免使用激素治疗了。那么假如说是比较低一点的话呢，那么比如说他是但是呢他的就是低密度胆固醇呢，低密度脂蛋白胆固醇是那么可以使用70毫克，一天70毫克的治疗，那么同时可以使用他汀类的药物，像艾司替尼啊，还有 PACK9，还有这样的一些抑制剂来进行治疗。那么假如说是他是属于得分属于中等的，他的风险水平属于中等的话呢，那我们可以使用经皮雌激素的治疗，我也当然也可以使用这个他汀类的一些药物进行治疗。那么假如他的风险是比较低的，那么得就是脑血管疾病的这个风险比较低的，那么这样的话呢，就是看看他的血脂大于50的时候呢，我们会可以使用口服激素。那么假如说是他是血脂是小于50毫克的时候呢，可以经皮也可以经过口服。那假如说是总的甘油酸酯上升的话呢，要使用经皮。那结论的话，像经期过度与这个脑血管风险是相关的。那么全身性的雌激素在总胆固醇、高密度脂蛋白胆固醇，还有这个血脂方，还有高密度低密度这个脂蛋白胆固醇中诱导了这个剂量依赖性的存在，对于口服雌性激素的这个效果还是比较明显的。患有甘油酸酯血症的女性呢，应该使用经皮的治疗，而不是口服的治疗。那我们可以使用微吻化的黄体酮或者是布朗孕酮作为首选的孕激素。那么我们也可以使用这个博洛酮，可以降低总的胆固醇或者是低密度脂蛋白胆固醇、高密度脂蛋白胆还有这个甘油酸酯，那么同时也可以降低高密度脂蛋白胆固醇的浓度，低剂量阴道雌素雌激素，还有这奥司匹米芬对血脂都有着比较好的一个作用。那氟西汀和西泰普兰对脂质谱的影响比舍聚汀、帕罗西汀还有文法拉辛具有更加有力的这个效果。那么非口服的睾酮对脂质谱的影响比较小，或者是没有影响。那最后呢，还有一个是关于患有血脂异常的妇女更年期质症的管理，这是一个新的 EMAS 的这个临床指引。谢谢大家。Thank you very much. 非常感谢。讲的也是非常有帮助，非常有用，讲的也非常好。我们稍后会有一个集中的问答环节。现在呢，我就把时间交给伊拉尼·阿梅尼亚博士，他为大家带来的题目是绝经期激素治疗对动脉粥样硬化进展的影响。好，谢谢。
那我首先我把我的屏幕分享出来。稍等一下。啊，好的。啊，女士们、先生们，我叫奥勒梅尼，我是在雅典国立大学和卡波德斯德大学希腊雅典。那么我是这个妇产科，已经工作了很多年，是医学博士、理学博士。非常感谢主办方、主办委员会邀请我来参加这次网上的研讨会，为大家介绍一下关于对绝经期激素治疗对动脉粥样硬化的进展的影响。那么我们知道，我们都会有一个老化的问题。那么并且呢，这个呢是有很多很多的身体的变化有关的。那么包括呢，比如说是纤维蛋白溶解受损呢，包括内脏肥胖啊。胰岛素抵抗、乙型雄激素等等，这些呢都是在我们的这种老化的情况之下才出现的，所以有这个四个方面会有一个直接的影响。那么这个上面呢就是我们的这个代谢方面的，那内脏肥胖刚才讲过了，还有这个胰岛素也有提过，以及雄激素的这个上升。那么像这个溶解蛋白溶解受损的时候呢，实际上它是会影响到这个动脉粥样硬化，那未来的动脉粥样硬化。那么这个内脏肥胖的话呢，它会影响我们的代谢功能，会影响到会出现这个代谢功能障碍，同时呢还有这个氧化应激以及这个轻度的慢性炎症等等。那么当然呢就是这个有一些东西呢它也会跟这个胰岛素抵抗相关的，那么这个是不同的阶段，所以很多时候呢我们要是就是在早期的发现，早期开始改变的话呢会更好。那么因此呢我们可以看看像这个进入到绝经期的女性通常会出现这些问题，最终导致内皮功能障碍。那根据是雌二醇和脑血管这个我们的研究，这是根据体外数据可以看到，那么这里面分成几个血管方面，血管系统的变化、纤维化的变化、线粒的变化以及氧化应激的变化。那么可以看到血管系统方面，血管生成会生这个影响会生长，血管舒张也会生长。那么这个还有纤维化方面是成纤维细胞迁移以及成细胞纤维的增殖，而在胶原方面呢就会出现沉积现象，而在线粒体方面呢那么也会在那么就是会它的细胞的促生存抗凋亡会增加，也就是减少梗死的面积，并且呢 ROS 的产生会增长，会有所改善，而这个氧化的应激呢也会细胞的存活，抗氧化性呢也会提升。那么这一些呢，这些都是非常这个非常好的，这个细胞生存的会更加好，并且呢这些研究呢也都有论文显示来证实。那么经期过度呢和动脉粥样硬化对女性的这个非激素替代疗法这个研究是怎么样的呢？那么我们可以看看他们的这些研究，他们的这些治疗是什么呢？实际上我们做了很多的研究，那么实际上是超过第五个，但是仍然算是不少的了。那么可以看看绝经后妇女的内皮功能的变化。那么首先是从这个 DFA 四分位的一个变化，那么就可以看到最下面呢是一个基线以及定期的复查，可以看到黄色的这条线是第一年，那蓝色这条线是第二年，紫色的这条线是第三年。那么这个呢是总共是有13，就几年前呢做了一项调查，总共是180位女性呢，她们是进行了随访，进行了这个研究。我们有这个29个月的中午数的随访，可以看到她们这个随着时间的推移，那么这三条线呢是有变化的，这个结果是很有意思。你可以看到到了第三年的时候呢，她的内皮功能的下降是比较大的，那么这个是非常清晰的，那么这也是，那么并且随着时间的推移，那么蓝色这条线第二年的这个也是显示的非常明显的下降，但是对于在第一年当中呢，他们的这个基线比较高的呢，它这个是实际上是没有什么的变化的，所以呢
这可以看到这个随着时间变化它的它这个进入到这个有治疗之后的这个变化情况。那么我有个全国妇女健康研究是2020年进行的一个研究，这个研究呢它是就是他们是总共是有339名女性进入到这个研究。那么这个研究很有意思，因为它显示了就是说在前一年的那么这个 FMT 的值是大概是 0.9， 那么但是一年之内和一年之后呢它的这个变化是非常非常非常的明显的。比如说像这个地方，那么可以看到这个是它的恶化的情况，从12个月之前以及12月之后可以看到这个期间是有一个比较明显的变化。那么这些女性呢，就我们看到这个 CFPWP 年化的变化率以及 FMP 相关的这个一个变化的关系。那通过这个研究呢，我们也可以看到这个是另外一个研究。那么这个研究当中是249名围经期的妇女，她们的年纪会稍轻一点，她们的年纪是相反的，是42到57岁，49%是围经期早期的，那么这个46%呢是围经期晚期的，那么另外有1.6%呢属于经期后期的。那么当时的 FU 最高是9年，那这个是这个最终我们的随访最高是到9年。那么可以看到这个绝经期前后他们女性的这个对比，以及他们的 IMT 的值每年的这个变化。那围经期早期的时候是-0.007%，那么围经期晚期的是-0.006%，以及在这个绝经期是-0.0126%，这二者的比较的 P 值是-0.05%。那么这也是考虑到了这个脑血管的这个风险。那我们都知道要把这个因素纳入到考量范围的话呢，你可以看到灰色的这条线，那的的确确是说明他们的这个动脉呢就变厚了，这一点是非常非常清晰的一个进展。那么这个是关于代谢综合症与绝经后的颈动脉粥样硬化是有关的。那在这里可以看到，那么就是这个很有意思的一点就是红色的这个变化，就是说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动脉的它的一个厚度呢，就是动脉镜和颈动脉，那么它的这个厚度这个变化，那么对于有些女性，那么她是有代谢综合症的这些女性的话呢，她们的这个颈她们的动脉的厚度增加是更加明显的。那么这个不但说是动脉的这个硬化非常明显，同时呢它也是跟一些系列的这个代谢综合症是有关的。那么比如说是像绝经之后的一些女性往往会身体会增重啊，身体非常重啊，或者是腹部脂肪积累啊等等的，那么以及血糖增加等等的。那我们还有一个是关于这是1980年到2000年末对这个绝经期激素治疗的女性以及冠心病之间的一个关系性的一个研究。那么这个呢是绝经期的女性，她是使用非对抗的1,2与冠心病之间的这个相关风险进行的这样的一个治疗。使用雌激素治疗血管造影显示为冠心病的女性，就是左手边的这个表，你可以看到这个她的风险呢是比较低的，那么她的死亡率也是比较低，就是非致命的。那么右手边呢是使致命的这个使用的治疗，以及非致命的脑血管疾病，那么它的致命性是比较低的。那这是 WHI 的实验，那么总的实验是随机进行对照的实验，总共有27,347名50到79岁的绝经后的妇女进入了这个研究，那么并且没有按照这个 CVD 或者相关因素进行分类，而是说随机进行分类。那么我们首先呢是一个干预。那么就是说在这个E和P组当中呢是16608名子宫女性每天呢就是使用这个马激素，那么625毫克，那么然后呢还有使用的这个安静剂。一组的话呢是接受了子宫切除后的这个女性来使用马激素或者是安慰剂。那么这对重点的就看一看死于冠心病或者非致死性心肌梗死的这个对照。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干预分析和干预后的这个分析可以显示，那么
就是按照年龄进行分划分的这个冠心病的绝对的风险，那么可以分组。这个是2013年，是 JAMA 的 JAMA， 他是发表了这个论文，展示了这个。那么所以呢，在风险方面呢，那么这个是50到59岁之间的话呢，那么使用的是这个激素治疗之后，那么可以看到对于这些女性呢，她们在就是50岁到60岁之间，也就是绝经之后第一个10年进行治疗，对她们是更加有益的。那么对于这个年龄比较长的70到79岁的女性，在进行这种激素治疗的话呢，对于冠心病相关的对于这方面的个益处是并不明显。那么我们也可以看看干预后之后的分析，就是在干预期间和干预后发生冠心病的这种绝对的风险。那么从50到59岁之间呢，的的确确是有一个好处的，因为他们相关的风险是降低，只有五个病例是出现了冠心病的风险，那么其他的呢是有非常明显的一个降低。那么相对应的呢，就是这有这个，那么对于这个60到69岁之间呢，那么他们的降低的数字要少很多，就只有减少了3个，就是比这个之前的年龄组呢是少了7个。那么这个呢是，所以从这个页当中可以看到，60到69岁之后呢，他们的这个好处要更加少一点，所以对于这种激素治疗要早一点治疗好过晚一点治疗。那么我们这个有一个 TIPS 的实验，参与者是700多名42到58岁的女性，她既没有过往的这个脑血管的病史，那么并且呢，在我们的干预措施是使用马蒂素，就是0.45毫克，还有雌二醇50毫克，那么还有安慰剂。那么可以看到这个地方，就是我们使用安慰剂和正常治疗这个女性之间的他们的数值的一些比较，就是。那么同样的这个研究呢，也调查一下是否呢这些治疗是会否有一些这个不良反应，或者这在冠心病方面会不会影响到它的这个动脉的一些钙质。那么后面呢还有另外一个实验，这个精英的实验呢，他们也是 WHI 授权进行的一个，我刚才说过呢，实际上这个呢是这个利用这个研究呢，就是来看一下在绝经期的女性进行激素治疗当中呢，那么可以看看对应的是这个健康的女性，绝经后的女性做了两个对比，那就是一个是绝经早期，一个是绝经后期，都是大于10年的，干预的是随机分配，使用这个贝塔一七熊二醇每天1毫克，以及加孕酮阴道凝胶，那么是有子宫的女性，或者安慰剂，那就是那种无子宫的女性，中位数的随访年限是4.8年。那么这个地方可以看到我们的这个研究也是，那么我们在做任何实验的时候都会有一个时间的假设，那么时间的一个假设呢，就是我们早期晚期启动的一个荟萃回归的分析，有31项随机的对照实验，那么比较了这回归了 HRT 和非使用 HRT 之间的区别，那荟萃回归分析这比较激素替代疗法以及早期和晚期启动者的一个效果，所有原因的死亡率呢，和 CHD 或者 CHD 事件、心脏病死亡率，还有这个中风，以及 TIA， 还有系统性栓塞，以及在年纪轻一点和年长之间的这种情况。那么，所以可以看到，那么这个右边这个图表可以显示，那么就是早期的，就是早期使用这个 HRT 的这个实验呢，那么它是比那些二者之间的一个时间的话呢，可以看到就是说早一点治疗它的这个数字会好过这个晚期的治疗。那么我们在经期激素治疗冠心病和这个交付途径方面呢， WHR 也重新进行了一个分析，那么可以看到在不同的年限之间，就是他们出现的冠心病的这种风险是不一样的，这也是验证了我们之前的一个
我们之前的一个假设，像绿色呢是少于五年的时间，这是最好的，也就是它的绝经期绝经年限是少于五年的，那么最多的是已经绝经超过二十年的，往往他们的风险是最高的。那么在最近呢，我们有一个非常有意思的研究，是2021年进行的，那么这个呢是有一个 WHR 的一个重新分析，是针对脑血管疾病风险的预测因子。那么对于这个对于脑血管疾病的风险预测，我们的方法是按照年龄，按照它的绝经后的年限，以及这个基线的脑血管疾病的这个风险来进行研究的。那么所以年龄是第一个考虑的一个因素。那么至于这个就是绝经后的这个年限，以及这个基线的脑血管疾病的这个风险，实际上也是就是在绝经期的这个研究当中呢，也是成为重要的一个考量。那么可以看到，就是在干预和随访期间呢，脑血管疾病评分比较高的女性，在随访期间发生脑血管疾病的事件的风险是更高。Thank you very much. 非常感谢。那大家不要忘记，那么订阅我们的这个荷尔蒙替代治疗的期刊，谢谢。不要忘了心血管风险评估，非常感谢我们三位嘉宾的发言。首先呢，我想看看大家，我们现在开始进行问答，进行讨论。假如大家不介意的话呢？那问答环节我就我们就有一个问题，那么这个问题呢是关于这个口服的雌激素，这个问题应该是问的 Panagiotis， 我不知道是不是你能看到吗？他说是口服的激素呢会这个增加这个高密度脂蛋白胆固醇，但是呢就是要是经皮的话，经皮激素的话呢会使得这个高密度脂蛋白胆固醇会下降，这一点能不能跟我们解答一下呢？好的，非常感谢提出的这个问题。实际上呢我并不是很同意刚才这个问题得出的这个结论，不管就是像就是说是经皮或者是口服的会使得这个高密度脂蛋白的降低或者是上升。那么实际上据我所知呢，这个呢是跟这个 APOL1 这个相关的，那么这个也是跟这个 APOL 就是跟这个血浆 A1 是相关的，这也是这个高密度脂蛋白的重要的一个构成的部分，并且呢是就是在这个脂蛋白的生产的过程当中，是这个是非常重要的。所以我想有一个就是很清晰的信息，就是不管是经皮还是这个口试的话，那么高密度脂蛋白胆固醇呢，它们都会有相应的一个变化。谢谢你的回答。那么还有一个问题也是来自同一个人的，这个是一个 end to end， 不是这个是这个会不会是关于一个低密度脂蛋白低密度脂蛋白胆固醇的呢？不是关于高密度 HDL particles， 他讲的不是高密度脂蛋白胆固醇，是 HDL 啊。我想这个是要跟这个 alpha 和 beta 这个这两个方面的，因为 alpha beta 呢它是最主要的这一个最主要的一个蛋白，那么尤其是在不管是经皮还是口服，我刚才讲过了，那么它会降低低密度脂蛋白的胆固醇，这个是比口服的要更加明显的。
Thank you. There is another connected question. 好，谢谢。还有一个相关的问题。Answer this also. 我想这个问题也请您来回答吧。那您认为哪个最重更重要呢？就是涉及到，就是在血脂方面。The route of administration. 包括就是刚才讲过了，是哪种类型的激素，它的用药的它的这个途径，还有每天的剂量，这个几道当中哪个是最重要的？实际上，针对这个问题的话呢，没有一个标准的答案。那么我们每一个因素呢，都要单独拿出来看，遇到不同的病例的时候，所以呢，按照我们自己使用这个近期的荷尔蒙治疗的，针对不同的一个病人的情况，那比如说是假这个病人他本身是已经肥胖症了，并且呢，他这个比如说是他的某一些风险是比较高的，那么我们就会更加考虑到就是就考虑到使用这个经皮的方式而不是口服的方式，真的是取决于这个病人他的年龄啊，他的状况啊，像比如说是40到45岁的这些女性，那么这样的女性她还是在这个绝经之前，那么像这样的话呢，我们可能会给她比较高的一个剂量，也可能会去到100毫克这样的一个剂量，那么所以这个真的是要考虑到病人的情况来去考虑，就是哪一些因素是最重要的。所以你刚才这个问题其实没有一个非常简单的一个答案，因为本身它是非常复杂的一件事情，所以我们要把这个针对病人个体的话呢，我们也要具体分析他们的个人的情况，来就是看看这个在他们的治疗当中，这个代谢治疗当中，看看哪个方面是最重要。好，谢谢。这个问题是问 Thomas 的，有没有任何研究？有没有任何研究？就是关于这个代谢方面有没有什么具体的研究呢？就是说，这个近期我们的这个近期荷尔蒙、近期激素治疗完成之后，好，谢谢，谢谢你的这个问题。这个问题是很有意思的一个问题。我们知道，尤其是在长期我们的观察量的，像 WHI， 我们有长期的观察，我们就发现了，在这个心血管疾病当中呢，这个是往往是一些比较长期的研究。我们都知道，像比如说是像有很多很多这些风险，那么有的时候呢，大家会比较担心荷尔蒙治疗，所以中途就停止了。那么其实实际上它也是有它的这个优势的，尤其是在代谢方面有它的优势所在的。那包括是像这个，比如说像这个胰岛素的敏感性比较低啊，这或者是它胰岛素比较低，或者是他的血糖比较低的等等的，我们都可以是使用这种介入的方式，然后来使用，就是可以来使用这种激素的疗法，不过就是像代谢的这个生物指标，那么回到正常，可以帮助他们进行很好的改善吧，可以回到基线的水平。好，谢谢，谢谢你的回答。我不知道。我这个问题应该问谁了？这个问题呢，是有没有一个具体的理由来限制这个经期激素治疗的期限？是2年、3年、5年、10年，还是说根本就不应该有任何限制？汤姆斯，要不你先来回答这个问题吧。好的，好的。实际上是没有任何原因来设定一个限制，说这个激素治疗就只能进行多少年。实际上呢，是也没有一个指引来显示说这个期限的长度应该是多少年。因为在很多这些国家呢，这种经期的激素治疗是没有任何的年限的限制的。所以呢，这个真的是说我就是像在对 MHD
你也有的呢治疗五年，有的甚至一直治疗下去，实际上是没有一个具体的原因说为什么必须终止。大部分的女性她可能治疗了几年之后，她有可能会有一个真正的原因说使用这个激素来治疗了。她们有可能会觉得我现在状态挺好的了，我没有必要再去治疗了，觉得是真是没有必要，所以她就停止了。这个呢，那就是说她有原因，那她可以停止。可是呢，有很多是女性呢，她们会一直 保持治疗下去，治疗二十年、三十年等等的。那么，假如她们需要进行这个经期之后的这种激素治疗的话呢，那么可以继续持续下去。好，谢谢。我这儿还有另外一个很有意思的问题，假如你不介意的话呢，我想这个问题呢就请你们三位各都来回答一下吧。第一个呢是关于 estradiol。Very much for this interesting presentation。就是非常感谢呢，你刚才的发言非常有意思的，就是有没有任何 compared to E2？ 就是关于这个，关于这个谷二醇，或者关于这个马激素，它有什么样的优势呢？或者有什么优点呢？我想汤姆斯先回答吧。好的，我先谢谢。我想我给你的答案是很简单的，我们不知道。我们现在呢刚刚注册了我们的实验，那我们现在还不是非常非常的清楚，像这么。那么因为不同的这些激素它们的作用是不同的，那么有的呢可能说是对于这个肝脏是不至于那么的敏感的，那么我们是就是关于这个代谢这个因素呢，代谢因子呢，那我们可以看到，那么他们这些数据差异非常大，的的确确我们现在的数据也不足够，所以我不知道。好，问一下这个 Alan， 听听你来回答的问题。谢谢，我非常感谢刚才，我非常同意这个 Thomason 所讲的。那么从这个脑血管疾病的角度来看呢，我们的确确还没有进行足以广泛的这个研究，所以呢，针对这个问题呢，我们是没有一个准确的一个答案的，是不能够得出个结论的。那我也同意，我刚才同意刚才艾瑞的这个结论，因为我们现在做的相关的研究还不足够，所以现在还不能够给出一个统论，还不能够给出一个结论，那我们需要有更多的研究。Thank you. 好，谢谢。Good question. 还有另外一个问题，这个问题呢我也同样想请三位来进行回答。第一个问题呢是有没有，你们有没有经验说，就是在这个维经期的女性就开始进行激素治疗呢？谢姆汤姆索，你先来回答。我想也就是说他们在绝经之前，在维经期的时候呢，他们就已经开始激素治疗了。对这个方面有没有一些有用的或者有意思的一些研究呢？好，谢谢这个问题。是的，当然有了，有很多的女性实际上是数量还是蛮多的，她们实际上在这个维经期的时候，那么就已经开始了一些激素治疗的，那实际上她们在就是在几年之后她们才绝经。还有很多的女性呢，他们在这个绝经期呢就是使用的荷尔蒙来进行治疗，那但是有一点呢就是要考虑的，就是说在维经期的女性使用激素的时候，你要就是调整，要做一些适当的一些调整，那比如说是你就使用这个经皮的这个激素的治疗的时候，那么这些呢这个还有一些女性她们是使用这个胶，使用这些这个使用这些凝胶这些等等的。那么另外一个方面，有一些女性呢，她们可能会使用，她们自己就是睡眠不好的，那么她们也可能会使用的一些这种天然的一些方式，比如说一些天然的激素来帮助她们，来那么就是让她们就是能够通过这些激素治疗能够让他们保持一个比较好的状态。是的，很明显大家可以看到，那最终呢这个激素治疗它是帮助这些女性就是提前就是做好准备，
就是在他们帮助他们过渡到这个绝经期和绝经期以后。那 Elena， 天天你怎么回答？那是的，我们要考虑一下几个方面的因素，就是包括人的这个变化，那么还有像就是另外呢，比如说刚才讲过的，像你的这个动脉，这个动脉它的厚度在增加呀，等等啊，等等。那么还有一些临床方面的一些变化。因此，在这个围经期的时候呢，的确是有些人他已经开始了，我做的一些研究当中，我们也会做一些这样的评估，就是包括既包括围经期的，也包括这些绝经期的女性，我看不到有任何的风险，说就是在围经期的女性开始激素治疗是不好的，那么毫无疑问，他们在围经期也可以进行这样的治疗了。好，谢谢。Paragles 博士呢？好，谢谢。我也非常同意，Thomas 和这个艾琳刚才所讲的。现在我们没有足够强的数据能够显示说，这个围经期的女性她不能够进行这种荷尔蒙激素的治疗。那么我们知道有很多时候呢，一个女性她可能在围经期的时候身体已经出现了很多的状况，包括抑郁啊，包括睡眠的问题啊，包括自己的身体或者是情绪失调啊等等的，或者是就是有一些很多的情绪在波动等等的，那么这些一些症状呢也的确是可以通过这个激素的一些治疗帮助他们缓解。所以我觉得这些是非常非常明显的一些症状，那么通过激素治疗之后能够让他们保持到一个非常稳定的一些状态。那所以当然了，那么对于他们来讲的话，使用激素治疗也是有很大的好处的。那么但是呢，我们的这个结论呢还是需要有更多的强有力的数据来支持的，尤其是涉及到这个心血管疾病，脑血管疾病和心血管疾病。那么我想这个针对这个问题的话，荷尔蒙治疗是可以的。好，谢谢。我想请 Maria 博士还有 Anastasia 听听你们有没有要意见发表，或者是有问题要问呢？我们先从 Maria 开始。好，谢谢教授，下午好各位。我是 Maria Christie，我是来自这个希腊的这个 Iran 大学医院。我实际上也非常高兴来参加这个研讨会。我有一个问题想问一下，首先问一下毛婷女介绍，非常感谢你刚才的发言，非常的精彩。我们刚才讲到了这个绝经期的这个激素治疗对于这个代谢的一些影响，那么你认为像这些就是没有那些经期的这些症状的一些女性，是给她们进行这样的治疗是您认为是合适的吗？好，谢谢。谢谢，这个问题问的是这个是有一点点棘手。那我自己认为呢，其实就是 MHD 啊，进行这个激素治疗，经期的激素治疗，它是有相关的这个绝经的症状的时候才进行治疗的。那么绝经的时候这个症状呢可能会有好几个很多这个症状，比如说是你的身体啊，你的身体的这个骨头啊等等的。那么其实呢就是没有一个确定的原因说出现这个症状你就必须使用激素治疗，因此呢这个是有点难度，尤其是涉及到有的女性呢可能要进行长期的治疗。有个病人比如说他本身就是已经有糖尿病了，那么我们知道像这个有糖尿病的时候呢我们很多东西就需要控制的嘛，那么所以我想这个有很多很多好的方法都可以治疗这个糖尿病的，但是呢我们在对他们进行这个激素治疗的时候呢我们就要更加谨慎。所以我就是刚才的两位同事也已经讲过了，我们也非常非常的同意，就是像一些女性她们除了这个经期的这些症状之外，那么她可能还会有糖尿病的这种症状的时候呢，那么假如说是就是盲目的使用激素治疗的话，有可能对她们来讲是一个风险。所以我想像这样的女性，那么她要进行治疗
但是呢，在治疗之前首先要对他们进行评估，看看他们的心血管方面的风险，看看脑血管疾病方面的影响，看看其他方面的这个风险。好，谢谢，谢谢，非常感谢。那假如你不介意的话呢，我想再问一个问题，是就像再请这个 Anesthesia 来问一个问题。这 Anesthesia， 你有没有问题，或者是有什么意见要发表吗？非常感谢，非常感谢你们刚才的这个发言，讲的内容非常好，非常非常的有用。那我有一个问题，就是关于指南的，是哪一个指有没有这个指南，或者是有那个指南是涉及到这个荷尔蒙或者是激素替代疗法，这个怎么样用药的，就是说，有没有一个这样的一个，尤其是涉及到一些，就是一些在这个冠心病，就是没有这种在冠心病的血管再造的这些，有没有一些指南呢？ Is the question for me？ 啊，这个问题是问我的吗？ Yes, for doctor. Close to mine, yes. So, 那我可以尝试回答吧。那就是长话短说了，是没有一个确定的一个指南。但是呢，我们知道很多时候呢，我们首先要进行评估，去评估他的心血管疾病的风险，看看他脑血管他的心血管的风险是多少。那么这个评估的时候呢，会考虑很多很多东西，看看他的这个是不是有阻塞，是不是他的这个冠状动脉有阻塞的情况，看看他的血脂的情况，看看他是不是吸烟，看看他的身体的体质怎么样，所以很多很多东西要考虑。那么实际上我们很多时候就是假如还没有进行评估的时候呢，就让我们去对他们进行激素治疗的话，我们是很犹豫的。我们是希望首先他们有评估，并且所有的东西都是有书面的记录下来，尤其是涉及到这个冠心病的动脉这个动脉方面的这些疾病。所以呢，就是刚才我的同事已经讲过了，就是说我们在这个欧洲的话会有一定层面上的关于这个心血管风险的一个分类，那么我们也可以参照这些文件来进行评估。好，谢谢。好的。Dr. Maria, I think you did have a second question, please. 我想你还想问第二个问题是吗？我还有一个问题是想问一下这个 Amani。非常感谢你刚才的发言，讲得非常好。 LPA 呢，它是这个我们的这个标准的体脂其中的一个部分，那么就是说在这个在我们的这个筛选过程当中的话，它的价值在哪里呢？好，谢谢，非常感谢。这个 IPA 呢，的的确确现在逐渐也成为非常重要的一部分。但是现在，最近呢，我们有一个指引，我也是非常赞同这个指引。实际上呢，我们是建议，就是说这个病人的终生，这个都是需要这个 IPA 的。那么因为大概有20%的这个人口当中呢，他们就是都会有 LPA 的上升。那么像他这个 LPA， 我们实际上在现在，我们现在没有任何的这个治疗，在这个降低脑心血管疾病的风险方面呢，是有任何这个效率方面的一个指引的。像 APA， 这是就我们有这个基因疗法，那么这个基因疗法它的这个目标也都是就是针对这个方面的。我们但是现在我们的研究不够，我们需要更多的一些数据。那么这个问题就是像这个假如这个病人的话，他们的 APA 的数值是比较高的时候呢，但是低密度脂肪低密度脂蛋白胆固醇比较低的时候呢，那我们就可以给他们就是开始进行这个激素治疗。我们现在做了一些研究，那么可以看到就是关于荷尔蒙的治疗的话呢，我们必须就是带出这样的一个信息，就是假如一个女性她是需要
他因为身体他已经有其他的一些症状，因为这个近期或者是因为有一些很多这些明显的症状的话呢，那么我们就可以为他们进行，就是他有可能会需要手术，但是呢，我们同时要考虑呢，这个对他的一个影响。那么这尤其是对他的这个血脂的一个影响，那么他的这个他有可能他的高密度脂蛋白胆固醇也会降低，所以呢我们要进行一个通盘的考虑。那总的信息就是我们也是要看看每个病人具体的情况，看看的心血管的风险。那么假如这个女性她在有经期绝经期她可以进行激素治疗的时候呢，那么我们会选择口服给他们做进行这个口服的治疗，口服的雌激素的治疗。我们也可以使用经皮。好，谢谢。最后一个问题想问一下 Amen， 假如你不介意的话，我想问 Anastasia， 她还有一个问题要问什么？Anastasia 博士，您还有一个问题吗？我的第二个问题是，就问一个差别，就是这个葡萄糖或这个葡萄糖的代谢和不同的类型的这个不同类型的这个激素治疗，它们之间是有差异吗？啊，谢谢你的问题，就是问的是。就是关于这个胆固醇哈，就是我关于这个血糖，关于这个葡萄糖代谢的，那么使用不同的激素治疗是不是有不同？是的，那么当然答案一定是的。那么就是刚才我也在发言的时候给出了一个其中的一个证据，就是说你的用药的一个途径，所以这个都会影响到你的这个不同的这些治疗，毫无疑问都会影响到你的这个葡萄糖这些代谢。葡萄糖的一个转移，那么现在我们现在使用的就比如说是我们这个经皮的这个激素的治疗，那么可以看到它的这个差异这些数据。那么这个我们有一个比较性的研究，那么但是呢这方面的研究并不多，并且呢相应的这个证据和数据都也不多的，现在很多的一些研究都是还停留在一个概念方面的一些研究，所以真正的这个数据呢还是不足够的。那总的来讲，那么想呢就是我们的确是需要详实的一些数据，尤其是针对这个用药这个途径，那么用药途径那么来进行这个比较，那不管是血脂也好还是葡萄糖也好还是其他的这个研究的目标，我们都应该有更大详实的数据来支持。谢谢。Dr. Maria, you can have your question. Maria, 你可以再问你的问题了。好，谢谢教授。那Amen， 非常感谢你刚才的发言。我的想问你的问题是，就是有一个假设，要多少年，就是要一个绝经多少年之后，你才认为是应该可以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时间，就可以进行这个治疗呢？那么通常呢我们通常是要不就是你绝经期10年之后或者60岁再进行研究呢会比较安全的，那么这会认为风险比较低的，但是现在呢这个指引方面我们就没有了。那么同时呢我们也做了很多的一些比较，那包括这个心血管疾病以及致死率的一些研究，但是呢这个是就是同时我们也考虑到很多这些代谢的风险，但是呢从结构上来讲呢，我们会认为就是说在时间方面作为一个女性一个个人的话来讲，并不说是每一个人哈，那么假如说她总的来讲的话呢她是没有这个心血管疾病的话呢，那么我们就可以说是她就是在绝经期之后10年或者是60岁之后再进行治疗，毫无疑问是非常安全的。好，谢谢。非常感谢。我刚才收到这个信息说我们现在就必须停下来了。那非常代表我今次代表 EMAS 非常感谢各位，我们的这个讨论是讨论了一些非常重要的问题，也都是与女性健康相关的。我也非常感谢雅培。
sponsoring this meeting. 赞助了这次的研讨会。那希望大家保持安全，保持健康。非常感谢大家。好，我们的今天的网上研讨会就结束了。非常感谢。Thank you very much. Bye bye. 谢谢，拜拜。